那今天我们开这个记者会，主要是我们将今天跟礼拜六4月28号在洛杉矶举行的424致奖暨黄清梅女士的纪念会。严美，你台湾话听了一点点嘛？吼，我紧了吼，我讲台湾话较顺了。哦，啊，因为黄清梅女士吼，你今年1月30日。伫水电过身，佮知影规个人数历史的规个事件的面貌完全呈现出来吼、哦。啊，今仔因为是安内发生数历史，我看这面佮讲，就是讲我头下分互大家讲的遐个新闻稿内底有写，经过1970年，经过228，佮白色恐怖，佮全台清乡的蒋介石。蒋介石的爸仔囝外来政权的高压统治下，台湾人去予看作二等的国民。台湾人主体性完全去剥夺，台湾被轮流去殖民地的地位啊！台湾人伫政治上、经济上，一定要寄托伫统治者之下。台湾文化全面去予中国文化代替。台湾人的思想。叫蒋介石爸仔囝外来政权统治政权，安尼个北条的控制，啊，就你若反抗，就甲你掠起来，来去刣，来去枪杀。所以自由思想的自由，甲台湾独立的思想，伫迄个年代吼，等于拢已经伫台湾无法度生存安尼。啊，所以一挂少年囡仔较有思想的。台湾囡仔拢出来读册，来包踏步，迄个解放伊即去思想伫台湾去学即政权，叫蒋介石政权去束缚即个拢即个社会安尼。啊，数历史是1970年吼，啊，真正因为黄清梅过身了，才知影讲真正当时参与数历史即个事件有三个足重要的人，就是一个。也是唔太蒋经国的黄文雄先生，啊，甲参与者地主财先生，啊，佮黄清梅女士安尼。啊，黄清梅女士甲这三个关系，就是甲这两个，黄文雄甲地主财的关系是，伊是黄文雄的小妹嘛，是地主财的太太安尼吼。啊，伊有这勇气去参与这个事业，代表伊是一个进步的女性，甲一个伟大的女性安尼。啊，数历史甲今已经是48年啊！吼，伫海外从来毋捌讲公开伫讨论这个代志。啊，阮是讲，即摆阮虽然阮的年纪，伫当时的年纪嘛足细，对这事件嘛足无了解。啊，但是利用这个机会，透过这个黄清梅过身的纪念会，咱来甲了解数历史，啊，甲事实来纪念这黄清梅的历史的这个伊。遐尼伟大的行为安尼，啊！今仔咱足兴奋，伫台湾、甲加拿大请两个特别来宾，啊，对，请啊，请这两个，因对数理史研究足深，啊，嘛有诶，就是黄秋迄个连美华就帮我介绍，对黄教授嘛是亲身有参与即个救援的工作，吼，啊，伊会甲咱讲一寡故事，啊，即安尼我今仔简单讲到遮啦，啊，我介绍伫台湾来是陈万金律师吼。台湾就是伊讲一世人两个愿望就是写两本册，一本就是台湾的历史吧，第二个就是数理史的故事安尼吼。啊，今仔伊是研究这深，要甲咱讲数理史的代志。啊，第二个有关系就是迄个郭清桂女士，郭清桂女士是地主财第二个太太，吼、哦，啊伊因为伊甲地主财这个婚姻的关系，伊了解数理史，了解足深足。足透彻安尼吼，啊，所以咱嘛希望咧，啊，伊阁是尾啊，阁是黄清梅女士的足好的朋友安尼，因为这个婚姻的关系，啊，所以咱嘛听伊来讲黄清梅的故事吼，啊，顺续啊讲咧，讲到黄清梅无法度脱离数理史的故事就对了。啊，第三位就是王教授，王秋松教授，王秋松教授，伊伫地主财去互。水电政府引导到美国了后，管理美国纽约去工厂嘛，吼、哦。啊，王秋松教授，逐礼拜拢去探监，
哦啊、所以是一个有情有义的一个冬至就对了、哦、大家拢伫台独这条路上，大家有共同的想法，所以才有迄个冬至的感情。所以逐礼拜拢安尼，不管落雨、好天、落雪，啊，拢去港下遐参加。啊，所以我今仔简单介绍了因这三个吼、哦，啊，我这第一个要个这个镜头要转到陈婉珍女士吼，啊，今仔伫昨昏甲昨昏甲伫台湾过来甲美国，吼、哦，啊，伊即摆要咱即摆即个这个会是有四个都市，第一个都市就是洛杉矶，第二个都市就是旧金山，第三个都市是圣地亚哥，第四个都市是西雅图。第五个都应该，第五个都是加拿大吉曼库珀，所以我讲，阮这个是苏黎世，美西甲加拿大巡回的纪念会安尼吼。啊，纪念这个一方面，纪念这个伟大的女性黄静美女士，甲顺续咱把这个苏黎世真正的面目吼啊，提到观众的头前来了解这個、真正讲这個、影响台湾政治运动一个足大的政治案件吼。提来这面目，提来大家观众的头前安尼，吼、哦，啊，多谢，我正先介绍好，这镜头陈婉珍小女士安尼。大家好，其实数理数的是我还搁咧读大学二年也三年吼，啊，拄好阮迄个老师吼，咧教阮新闻的，新闻编辑采访，新闻编辑的老师，一对。蒋经国来到美国，所以数理师蒋经国吼拍枪迄当时，伊是随团的记者吼，所以伊回去了后，常常咧讲，啊，若共阮迄个时代，阮咧演的人，其实拢唔知影，为虾米拢封锁嘛，规个拢封锁起来，吼，啊，若无就是迄阵仔的报纸吼，拢直直吼，啊，分安尼一栏一栏，啊，一栏九厘尔，吼，用迄白板的九厘，安尼一栏体啊，短短啊，可能。未超过200字，安尼拨过来吼，所以一般人其实无清楚，毋知影这个代志。啊，因为阮个老师一直讲吼，啊，所以我想讲奇怪，即两个遮优秀个台湾个留学生青年吼，为什么要来拍蒋经国？吼，所以等于讲是我个政治启蒙吼，就是数理数事件。啊，无偌久了。电子在因老母就发生车祸，吼、哦，这件代志可能全台湾即马敢剩我知影尔，因为有个人无关心。啊，我迄阵讲，哎，奇怪，佫发生这个车祸，吼、哦，所以正早迄阵就有政治车祸。啊，迄车祸甚至吼，足、哦、可怜的。我尾啊，有问电子在，我两年前亲身问过主在兄，伊讲吼，嘿，因妈妈发生车祸，结果就是伫因家迄角啊，啊去互弄着了后。无人敢去甲救哦，伊毋是弄着现死哦，弄着了后全过足久伫遐，安尼全倒伫遐，啊无人去甲救，啊所以无偌久送去病院就过身去啊。迄个时阵，即个政治气氛，啊处理事了后，其实对蒋经国来讲，迄、那个冲击搁较大，伊按迄摆了后全毋敢离开台湾，吼、哦，啊甚至伊感觉奇怪，是怎台湾人要甲拍，吼、哦，要甲拍枪，所以伊开始改革嘛，吼、哦。啊，所以有讲，迄阵叫做大量引用台籍青年才俊，台湾籍的青年才俊啦，吼。当然，这个青年才俊爱听话啦，所以迄阵台北市长就迄个张宏树啊，屏东的张宏树吼，举一支高尔夫的球具吼，就去咧上班啊，咧迄款的，迄款好惹人惊，好命惊迄款的吼。所以，规个对台湾的政治，后来蒋经国的后期的政治影响其实足大个，吼。啊，因为咱这个。即几场个中间吼，啊，足感谢，其实有即、这个即个纪念会吼，是因为千贵姐啊吼，吴千贵女士伊就是拄仔讲个，住在遐个第二个太太，前面过身了，伊伫讲，咱也来甲办一个追思会啦，吼，啊，安尼讲，咱真正伫台湾也有办一场吼，啊，了后咱海外办即几场个，啊，所以嘛真正足感谢，啊，我是感觉讲。伫即、這个即届，其实咱莫去，因为我毋是当事者吼，所以当事人村地主台先生伊嘛有出一本试卷吼，伊本人亲身写出来册，即本册最近伫台湾在出版吼，啊，所以我呾还佫烧烧咧，
吼，即内底因写着足侪啊，所以我是认为讲，我即届出来希望要甲各位来大家探讨的，就是讲台湾人的纪念日，吼，国家的纪念日，就是春树历史即款代志是安怎，咱台湾人无人知，吼，啊，即当然是统治者有意甲你压制嘛，吼，但是你像黄景美即款人吼，迄是足伟大的一个台湾查某人，吼，但是咱嘛无人知，所以咱台湾欠缺，和国民党洗脑的这个情形之下，欠缺咱的民族英雄，吼，咱的新民族啊啦，吼，安尼会当让咱感觉一个典范的人物，台湾欠缺这款的，还是国民党统治者有意安尼来创。所以我按这个纪念日吼，台湾人纪念日，你甲看吼，我这有一份甲统计起来吼。什么正月初一啦，正月二三、三月十二、三月二五、三月二九啦吼，什么青年节，什么有诶无诶，这个节日甲咱拢无关系，吼。迄个有啥物？因咧武昌起义，因咧武昌起义诶是台湾，还阁是日本统治，吼。所以其实足侪物件是国民党来了后，规个即个纪念日，伊拢甲你等于洗脑诶一部分啦，吼。譬如讲十月二五，伊讲台湾光复节，台湾哪有光复？那照美国迄阵啊战后，麦克阿瑟去占领日本，咱来讲台湾诶占领日，吼。啊，但是嘛会当讲，因为伊占袂起啊，所以伊就叫蒋介石来占台湾，吼、哦，托管日嘛会使啦，吼、哦，台湾托管日啦。咱若即款个物件，予伊正确个即个名称个时阵，其实对咱个教育，第二代个教育吼，咱才有法度有会当培养咱真正台湾个民族感情，吼、哦，台湾才有法度建国啦。要建国吼，遐个拢无啊。所以即个部分我有一张。即个吼，就是甲统计起来吼。我伫每一场我嘛会讲到即个吼，就是讲台湾人未用你未记哩个日子吼，数字数字足重要一日啦吼。当然，譬如讲二二八已经入去啊吼，改革了后，伊有加一个二二八和平纪念日吼，迄敢和平纪念吼，迄照讲迄转型正义啦吼。啊，所以从四月初七，台南庙自焚，伊即马有。正式国家认定叫做言论自由日，吼、哦，啊，但是嘛有人感觉，顶下人争取的是建立新国家呢，毋是干呐言论自由尔。所以即个物件内底有足侪物件，所以咱建立一个台湾人纪念日的重要性，吼、哦。啊，参像讲陈文成伫台湾去予蝶舞海事的七月初三，这嘛爱个纪念啊，吼、哦。啊，参像讲迄个美丽岛大逮捕，这嘛爱纪念啊，吼、哦。所以其实台湾人，咱若无建立咱的纪念日的时阵，台湾的民族主体意识无法度成立，吼，无法度迄个的时阵，互你全面执政吼，咱只有是维持即个国民党的中华民国的即个传统安尼尔吼，迄毋是咱所爱听的啦，吼，所以我简单做一个报告，多谢。哦，多谢吼，咱这个唐文英律师，咱第二个咱叫吴清贵律师吼。好阮两家并拢是流亡的家庭，就对啊啦吼。啊，所以阮变作讲嘛是真好的朋友安尼吼。啊，伫今年的即个正月初，正月三十，啊，我的囡仔，我的后生大明，甲我讲，西西里亚阿姨已经伫水电往生啊。啊，我听到了的时阵，心肝真艰苦。啊！但是因为我人伫温哥华，想想的嘛，毋知讲要安怎去表达我对伊的即个代伊过身了的艰苦安尼吼。啊，我阵甲阮真济有 Facebook， 啊，我阵写去甲伊问，我讲敢台湾敢有可能来办一个追思会？啊，迄当时我心肝内敢若有一个上重要的念头讲。
是安怎样？我遐在意讲爱替黄经理来办一个追思会，因为我感觉讲，伫即个四里树的事件内底所公开出来的是干呐黄文雄甲郑自在，啊，我知影是有四个人，吼，四个人就是黄文雄、郑自在、黄经理甲赖文雄、赖文雄，吼，啊，但是我毋知影讲黄经理伊参与到偌深。但是呢，伊在往生的时阵，我心肝感觉讲，啊，因为伊可能为着保护伊的家庭，为着要照顾伊的囡仔，所以因迄当时可能就是讲好，就是因干那因两个献身尔吼，所以前面伊一直拢无人知影讲，伊是参与者。当然我知影是因为我是家庭的一份子，所以我知影这个代志。啊，伊安尼来过身。无人知影伊替台湾人做遐济代志，啊遐勇敢的行为，所以我干那想讲，伊往生盖棺论定，伊一定爱台湾的近代的历史内底一定爱有伊一个定位啦，吼，啊所以我就真着急，啊真着急，我问婉珍，婉珍甲我讲，无啥，伊嘛其实伊嘛你嘛无啥知影啦吼。讲要安那办安尼啦，啊，所以伊就叫我去问一下张先生。我甲问张先生，伊讲，做因为当事者本身拢已经超过80岁啊，身体也无真好。啊，搁黄经理因小弟甲小妹拢伫即两年内底过身吼，啊，所以因兜可能伫即个情形无真容易来办即个追思会安尼吼。啊，我一听安尼，想我足失望的。啊，但是反正伊有给我一个。寄望伫咧，伊甲我讲，起码呢，王教授伫咧洛杉矶，啊，佮托尼伫咧洛杉矶，可能伊有法度通好来，拜托因伫洛杉矶来办一个追思会。啊，所以我一听到了时，我一方面嘛真欢喜，啊，一方面嘛真感觉真惋惜，讲台湾无法度通好去甲做这个代志安尼。啊，过几工啊了时，忽然间我，准。写一张批给蒋秘，我讲蒋秘想跟你说错话，所以我这张批写了的时阵，我准投过去给新头壳，台湾新头壳。啊，投出去了的时阵，开始台湾的廖英恩教授，伊就去找黄文雄甲郑自在来讲，伊台湾中社伊肯愿意。来办这个追思会安尼吼，啊，所以才伫3月25号的时候，伫台湾办这场的这个追思会，啊，了阁出一本迄个《天涯人间情美》这本文集吼，啊，咱洛杉矶这边遮本来咱是干呐按算讲洛杉矶办一场，结果呢，煞变即马安尼落来，我嘛想无到讲变作。有七场，5个所在有七场吼，所以这予我真感动，我非常的感动，啊嘛真感谢大家人的这种的努力，啊，上重要我想就是讲是安那样，尾啊会引起这么大的回应，讲遐侪人遐侪所在要来办，我想是主要大家感动黄经理、黄文雄、郑自在因所做的对台湾。会拍到这个，迄落蒋政权的这个行为吼，受到咱大家人的感动吼，啊，所以伫遮今仔日咱海外这场是头一场吼，啊，所以我伫心肝内咧甲伊写这张批的时阵，我就有希望讲，若有成办遮的纪念会，我拢每一场要来参加安尼，所以我今仔日按温哥华。特别落来安尼，啊，上尾啊，电话呢，伫都等于温哥华办安尼，多谢。好，感谢，吴新贵律师吼，啊，这第三个者是真正有间接直接有参与的吼，就是讲事后事前的事理事的事前甲事后参与的，黄秋生黄教授，伊当初是 Syracuse 的教授嘛，吼。黄秋生，吼，啊，咱即马来听伊讲。亲身讲，我话伊伫海外嘛，第一摆公开讲四字书的代志啦，吼。那个，我那个听伊安那甲咱讲这
按这个司理事甲黄正美女士安尼，好不好？多谢，大家好。这边的讲到咱洛杉矶要办这个纪念黄正美甲司理事，我是真赞成。啊，当然他拄啊，咱这个吴女士讲起吼，因为知影正美已经往生了后，伊有联络几啊位啊。啊，咱伫洛杉矶是历史上确实这件事吼。啊，大家联络甲会当讲有五个所在要办七场，啊，甲咱这个陈小燕女士啊，啊拢来对孟秋后遐啊，安静啊个这个千贵拢对台湾个万库无来，这是一个真难得的机会啦吼。他拄仔因大家拢讲讲，数字数这代志已经发生48年吼，啊，伫海外确实是较无人讲起啊。啊，倒来搁较无人讲起，哦，啊，头先我还搁摕一本吼，因为我有看过，包括讲台湾大学历史系的教授，一个周教授吼，是咧研究历史，啊，搁足关心咱台湾的代志。伊嘛讲，甲今年的正月上尾一日，伊甲一挂硕士班的学生吼，去看1997年伫闽西播的一个片。才会当超过生命层次来认识黄正美，所以我感觉讲吼，确实咱是爱真认真用数字数啊，甲黄正美因所做诶代志，即段经过吼，尽量甲写出来吼，搁较侪人了解，伊希望讲吼，搁较少年诶人了解。所以，陈婉珍女士又提起讲，咱来。做一寡在台湾人嘅，这是一个真好嘅方法，哦，台湾人会当更加了解安尼。好，啊，他都啊，历史上咧讲起讲我嘅参悟哦，我实是事情是无参悟着啦，但是我大概伫这边有哪会提出一寡要说明哦，咱五点起，这代志发生当然有时空嘅背景啦吼，即电视台伫本书内底啊，写即时空嘅背景。啊，较简单讲是，迄个时阵，我潘明敏教授吼，伫24小时的监视之下，会当秘密走出来啊吼。伫1970年的正月来到水电，这是对海外迄阵的独立建国运动的人是一个足大的鼓励，足大的鼓励。了后，阁是1970年正月7日，伫台湾、日本、澳洲、美国啊、加拿大有五个所在，台湾独立组织吼，联合起来设立一个叫做 WUFI 吼，就是世界即个台湾独立联盟，这是真大个一鼓励啦。所以有几项代志是跟咱台湾人有关系，啊，跟咱即个外口个国际上吼，伫1960年代。伫美国是，用讲是咧足济即个运动吼，足老即个时代啦吼，包括反越战的运动，包括因即个非裔就是讲黑人的即个民权运动吼，拢是足大足大，差不多逐个月拢有真大个即个集会吼。啊，佮世界第三世界的即个反殖民地的运动，也是真济有即个。发生真侪事件吼，对咱台湾人要追求独立运动，是一个真大个即个鼓励啦。而且是时空个背景吼，啊，迄阵我知影是蒋经国是已经足明是要继承因老爸啊。迄阵蒋经国伊来迄1970年吼，已经60岁，啊，因老爸是蒋介石是82岁，啊，所以美国嘛是将蒋经国看作是要继承个人，所以来美国访问。这代志发表出来吼，大家是足期待讲的，咱到底要做一寡较激烈的代志，这个是大家足期待的啦吼，大家足期待。啊，所以有发生吼，这个事情我实在是无参悟啦，这点大家一直在讲，这事后我想也是有跟因这两三个吼，其实唔难三个，因四个拢有真深的关系。啊，所以若讲要讲，还是讲要写吼。应该是有不止这资料啊吼，啊对因的这个勇气、决心啊个意志吼，
才有真心的、真心的了解啦吼。啊，伊清理，因为头拄仔有咧讲吼，伊住在尾后就过转来，因头就离开美国，啊，搁去用印度转来啊。伫坐家坐路的时阵，拄仔坐伫我迄阵伫西雅图纽约遐咧教书吼，离遐差不多五十英里的所在感觉，迄是一个上界动兴奋的一感觉的了。我迄位入去内底看是相当复杂，我看即个时间的关系哦，卖工作详细，啊，讲啊，逐日卖去家看，啊，所以啊，了解伫美国的感觉不是了解，讲起吼，啊，前面伊是。啊，我伫水电吼，啊，阮两个囡仔很细汉，所以阿爸都他来就是来给探家，啊，所以到迄年的这个 Christmas 过年的时阵吼，伊才请假来差不多十天，啊，逐日去家看，逐日去看，啊，内底有啦，发生足侪代志，上尾一迄日是拄啊好吼，伊的飞机停电的关系，伊就要去孟菲斯啦，就是迄、那个咱陈小燕女士吼，因遐。啊！迄就拄啊落大雪哩吼，啊！伫四六九个芒秋，这是伫美洲的北方遮吼，那个寒天伊十二月底啊，这落雪是无啥物意外的代志。但是有影落了有够大，阮是食饱了才出发咯。啊！甲迄阵是一个张伟邦教授，伊伫芒秋遐咧教书。阮两个是约定的终点吼，小拄我毋免，迄种走来载四五点钟啊吼，有好天就载四五点钟啊。啊，落雪真是加足慢嘞。那么中途去互相拄着接背安尼吼，我想吼，迄个时阵也无行动电话吼，啊，我落雪啊，我暗暝懵的暗时吼，一旦伫遐遇到西神也是感谢天地。即个想到来有来讲吼，即两个教授有法度通安尼，伫迄个西沙当下数控伊个公路去遇到安尼，这是内底一个经过的代志啦吼，所以讲。到怎来工作来讲，这个数字数甲这个黄兴伟，咱来纪念嘛吼。我看是一个真好的机会，从过去才希望乎搁较侪台湾人来了解吼。啊，希望讲对咱台湾人想要独立建国有搁较大的帮忙。我来简单讲一下。我拄啊。有甲袁枚大纪元的记者讲，我讲，咱伫读历史，伊人有荆轲刺秦王，对无？咱台湾人嘛有迄个奔向刺蒋，所以这历史就是通底者，今仔日伊无徛伫台湾人的立场，所以甲这个历史捌袂记。所以即摆巡回全美国甲这加拿大巡回，就是讲咱台湾人的故事吼，台湾人历史，咱台湾人爱讲。不但咱这代爱讲，嘛爱让后代了解台湾人的历史，佮袂去变做去用边缘化去，后摆煞不变一个台湾人煞无历历史的一个民族安尼。啊，所以我嘛足欢喜，伊当初要办这样，我嘛是足欢喜佮接落来吼。啊，所以联络各地同乡，啊，做这文宣啦吼，啊，大家即摆足欢喜，即因为。你看，几啊年无大家无见面啦吼，啊，所以，甲只完整的台湾请过来，清美的伫蒙古无啊，俗用的伫头下讲的两台车，江教授甲伟邦的，车伫中途，迄陈淑燕就是伟邦的太太吼，啊，所以今仔虽然做观众，伊啊，因为讲的伊嘛是应该讲嘛是会讲一大堆啦，记者交流到甲。嘿，记者招待会吼，到这结束，啊，看恁大家有啥问题要问安尼？我是有问题啦吼，因为大家拢伫遮吼，啊，迄、那个像平平平安怎走出来，咱即阵知，代志拢出来。啊，因为当事者黄文雄伊袂讲吼，咱咱我伫台湾去甲伊问个时吼，我无办法甲问，啊，而且爱恁大家讲伊个 memory 无讲真好吼。啊，所以我这两个问题啦。第一个问题就是讲，这个假设讲文良拢歹讲吼，咱有其他素材以后会当补足这个历史的内容，就是讲包括伊安怎去，伊安怎逃亡，啊，伫逃亡时间的生活这个什么款吼，会拄着啥，经过啥，就是讲无需要文良讲，啊，甚物讲以后文良先出代志，
是毋是有迄款做咧 party 会当出来讲，甲这历史吼补较全一下。啊，第二个问题就是讲，因为阮今日台湾嘛吼，所以你可能甲文化较有接触机会啦。阮伫遮美国较无嘛吼，你敢会当去出来？因为这变作有一个夹，这你要讲这规个故事吼，有一个缺口嘛，那缺口变作当事者讲是上好啦。那伊个话讲的是吼，咱总是还有一个北角嘛。黄文雄敢若有提起着讲，还阁无真方便，完全拢讲出伊逃亡的时阵。所接受的是什么款人？但是我知影在座有，当然细节我想是，你咧烦恼，我想是真侪人会烦恼这个代志安尼吼。因为历史教我着爱你变作，有一个业务。敢那像咧黄静美当初2006年的时阵，我含我囡仔去水电找因。啊，迄阵啊，时阵我有甲伊讲起，因为迄阵台湾的媒体其实有，阮拢有真好的关系嘛，吼。啊，媒体有真有趣，要做伊的故事，伊写伊的册，吼。但是我去，我甲伊讲，伊讲啊，我家己写就好安尼。啊，结果无想到讲无偌久，伊就失志去啊，吼。所以伊根本无法度通好。你讲哪里啊？伊在讲，我想问你话题啊，你讲哪里啊？哦，伊到尾啊，拢足麻烦嘞。哦，嘿嘿，到尾足麻烦嘞。伊伫差不多2010年左右，伊上尾摆转去台湾，伊甲阮约个吼，讲讲个，伊就无赴约，伊拢袂记啊。嘿，啊，所以即个讲起来，我心肝真艰苦吼，因为即个伊过身了个时阵，我其实我有敲电话看。伊个查某囝今年吼，有讲，我讲希望讲因会当来参与即个告别式，即个纪念会安尼。啊，伊予我个回答是讲，伊头壳内底拢是妈妈失智的样子，伊妈妈失智个情形啦，吼，所以。伊无法度通好，搁再去承受讲来参加即种个会。当然，就无我即马要讲个，就是讲，你咧讲爱有北角有人会当去讲即个代志，伊无当事者若无法度通好讲个时阵，都无去啊嘛，对无？啊，我要讲个就是讲，黄静美就是即个情形。哦，对。对对对，就是当初我有要家己要找人家己写，啊，伊讲伊要家己写，啊，结果就是无去啊。啊，就迄段无整理，一定有真多真多是黄文雄电视台拢毋知影，伊才知嘛，吼、对无吼？所以这段并无去。啊，黄文雄伊即马可能还佫保护一寡伊袂当献身的人，所以伊敢若无拢要讲出来的款啦。当然，搞不好伊有写开。咱嘛毋知啦，是毋是即方面会当？敢若讲阮经理若有机会，甲伊讲叫伊写起，伊无一定会当发表啊，但是叫伊爱记录起来。黄教授知影，黄教授嘛知影。伊讲你知啦，哈？伊讲你知啦。啊，即个物件，我感觉我从容歹回答你。无啦，我意思就是讲，知影的人吼，可能无一定有这个时阵，无一定适当发表，不过可能爱留文字落来啦。对啦，嘿，安尼。主要意思是安尼。啊，搁会当写是爱留落来啦，啊，以后再发表安尼。有啦，有一个人甲我讲伊写。我大家拢八十岁啊，应该讲是啥的，已经有人有咧写啦，有写过啊，但是吼。我知影迄部有哪还无完全，啊，无完全，嘿，有哪还无完全，啊，迄嘛是还无要发表安尼啦。啊，但是你若知影讲无完全，表示你知影有完全的所在。我迄部我有哪唔知影？哦，迄部应该你小可知影。所以咱即个就是讲台湾人的历史，台湾的故事，家己人啊，家己台湾人家己写啦。哦，嘿，啊，怎啊，就是讲坑伫迄个位吼，唔知变安怎哩？我见到写起来就好啦，不一定爱发表。即嘛就是讲电视台，即冥冥中吼，
我家己感觉啦吼，我当然无信讲迄落，但是我感觉即个代志吼，真正冥冥中真正够趣味啦吼。电子财的册是1月13日出来，吼、啊，我嘛无看到这本册，因为我有等伊，但我1月17日离开，伊1月13日册出来。嗯，你甲看伊的册用紫色的，吼、啊，黄经理，伊是1月30日出来。伊是过往生的，啊，用精密的代志是伫我伫2月中写迄张批出来，才规个拢总出来。我嘛毋知影讲，迄当你看伊的相内底有几啊张是紫色的吼？嗯，都紫色的。哎呀，啊，最趣味的就是讲，伊迄本册出来了后，用精密才往生。啊，即个两个就是爱关联做伙。啊，本来两个就是有关联的，只不过可能是我甲因牵做伙，互因这两个会当做伙出版这个，公开这个代志啦。因为历史上电子财伫即个纪念会内底，伊有特别提起着讲，苏律师其实是因兜一家姓黄的甲姓郑所做的代志，啊，黄经理绝对是比因两个。佫较爱台湾，才有法度通好接纳伊的兄哥佮伊的翁婿去做这个代志。嘿、我佮问一个问题是婉珍啦，婉珍，你拄仔讲迄个电视台妈妈巧了嘛吼？啊，敢有天津下分都共用到的啦？这点我都唔知。我知影范围无啦，但是啊，你较奇怪，伊奈无针对。电子财是主谋，主谋啊，电子财主谋，嘿，电子财是主谋啊。看这本册就是，伊方判，伊伫美国方判是主谋。哦，美国的判是啊，不过真正提成是迄个。黄文雄，系啊，其实主财是主谋，我咧想可能因为主财伫台南吼，是毋是迄个所在较，我想的啦吼。啊，有可能，嘿啊，啊不，市场伊这两本册是安尼，住宅这种方面伊家己设计，吼，嘿啊，迄、那个，其实伫台湾人上早知影精密的过身的代志是这个主编的这个张文龙，吼，嘿啊，这个人因为伊咧编这个，所以才知影。啊，精密咱介有见面甲问吼，像讲我有甲问一个可能较歹势问个问题，我着甲问讲：啊你迄当时，你当时想要甲电子财离婚啦？伊讲其实还袂发生代志之前，伊着有想要甲伊离婚啦。但是因为事理事发生了后，所以伊感觉讲伫迄个时阵，伊无应该提出即个离婚的要求啦。吼，啊当然尾啊，吴文良先生，恁即两天会看到伊个，伊本身有讲吼。伊就是讲，代志发生了后，一定要有一个，比如讲电子财的太太的这个角色嘛，吼、哦，啊有真侪救援的工作啥，伊当然无方便安尼，所以伊迄阵就甲我讲，等伊出嫁了后，伊才提出离婚啦，吼、哦，啊未了啊印证迄个吴文龙讲的，伊确实就是安尼，吼、哦，啊前面其实伊嘛足坚强的，伊毋捌我看你甲看咱也咧看台湾的媒体吼，哦，我若发生啥代志，就伫遐呼天抢地啦，伫遐吼安尼伫遐咧去哭啦啥吼，伊拢无，伊就是足平静的吼。啊，伊细粒子，154公分尔吼，细汉细汉，啊，你看起来都你看袂出讲一个这细汉这呢温顺的一个人，伊有法度做出即款的代志，吼。啊，但是阮迄阵嘛无甲问讲。原来迄穿是下伫伊个脚板内底，吼，啊，到现场才摕予因阿兄安尼嘛，嘿啊，所以有足侪迄款，予人足感动个代志。啊，因为张文龙伊编这本册个时，伊就知影，伊有看到遮个嘛，伊看比咱看拢较侪嘛，吼，所以伊蒋秘过身，伊马上就伫 FB 就有甲遮个代志写出来，吼，啊，大家讲愈看愈感觉有足感动个吼，啊，所以规个即个代志。渐渐才洪灾啦。我来个补充，啊，拄啊，台湾陈律师咧讲诶，亲密就是讲吼，我诶上个感受上深诶是，伊是真正是默默吼咧承受啊甲付出啦。嗯。
伊是迄阵因两个牧羊甲电视台离开美国的时阵哦，伊所受压力是足大个咧。啊，伊拢会当去承担这个压力哦。啊，咧探监的时阵，拢连一句万探员都拢无哩。我看一个人会当做到这个程度吼，确实是超过一般的人，超过足侪。啊，伊咧讲伊甲电视台离婚这代志，我嘛是他嘛惊一跳，因为电视台。上个月要加息的时阵，是因为我伫希腊就是，我有去拜托一个法律系的教授去家己办这个加息的代志，啊，所以足顺利吼、哦。所有过去关的时间，算算的都用加息，啊，就转去水电，啊，转去水电伊第一张批写话就是讲吼，伊即下已经甲情侣分开去啊，我嘛感觉足奇怪啊，啊，最近就因为。他来完全讲的啦，甲吴文雄讲吼，啊，所以我咧甲阮太太讲，伊讲嘿，伊是足认同吴清美这款的做法哩，伊讲这应该是爱安尼做嘿，就是讲等甲电视台自由了，伊才要离开安尼。好，我要阁补充者，洛杉矶这场是今仔日开始第一场，洛杉矶有法度办甲两场吼，爱感谢十三个社团啦。这个社团，我即就是讲，画吧 LA 甲画吧 Orange County， 还佫民进党美西东部，还佫全美台湾人权协会，还佫南加州妇女会，还佫南湾台湾东洋会，还佫台湾人权文化协会，还佫十拢总十三个啦吼，啊咧。美西东部我都有念过啊，救美联盟，啊个台湾建国促进会，啊个台湾历史协会，所以十三个，但是我伫遮嘛感谢啦，吼、哦、啊，有这十三个诶社团来赞助，今仔洛杉矶到我来起一个好个头，啊希望这个各类七场吼。哦大家顺顺利利，啊，把这个历史，台湾人的历史，台湾人的故事吼，摕、哦、来台湾人的面头前，顺续嘛，有一挂咱足悠闲的中国人吼，伊、哦、要了解咱台湾人的历史，像大纪元袁枚吼，伊逐摆台湾人活动吼，伊拢来甲咱采访，所以嘛足感谢啊。迄个吴树人嘛是同款，吼、哦，王树人吼，伊、哦、嘛是媒体，所以这个十三个社团，然后代表洛杉矶吼，就交。召集人之一咯，甲感谢。啊，各类今仔因即几个啊，前几支啊，甲冠军吼，因伫遮伊伫甲二十八暗时啊，二十八就是一点到三点伫打波吹。啊，今仔日啥物咱五点开始吼，即今仔讨论会较可能会较详细，因为今仔即条五点到八点钟，即时间五点到五点四十分，食一下饭就便当。啊，五点四十五以后是开始做 panel discussion 吼、哦，啊，拢思想甲解放掉啦吼，甲、哦、恁想要讲的拢讲，啊，观众，恁想要问的，想要了解这段台湾，咱北京一个可歌可泣的历史吼、哦，啊，人拢欢迎来恁问，因为人家对这数理史甲黄清美女士足深的研究，啊，我是一个起头吼、哦，啊，有这个。来，甲遮个人合作好安尼，我有迄能力啦。啊，就是讲要讲我较深，我可能较无迄能力安尼吼。啊，遮有现场嘛有录二遍册就对啦，就是讲这迄、那个电视台写这本册吼，伫前面过身已经写出来。这本册是小小啦，你台湾都摸过来，这一本二十块啦，吼、哦。啊咧，啊这本是纪念册，是做纪念，这本是十块银吼。哦但是伊两本合起来买二十五块，吼、哦，还有，即我相信就啊，即讲你喜欢台湾人的历史，我感觉这是一个足有价值保存的，诶册甲刊物啦咧，吼、哦。啊，今仔日我相信，我讲，敢还阁有啥问题？记者交来，我啊，若无问题，我就要甲记者交来，甲结束掉，吼、哦。啊，大家啊歇困一下，啊便当来，大家食只便当，五点四十五，咱正式开始今仔日。洛杉矶的第一场，好、哦，感谢。